肺不好老咳嗽2个穴位呀拍一拍。那么中医认为肺主气司，呼吸肺不好的人稍微受点风寒呀就会咳个不停，特别是进入秋冬季节之后呀，天气转凉的时候，咳嗽咳痰呀气喘呀更加反反复复的不停歇。那么在门诊上遇到这样的病人，除了给他们辨证用药，教给他们日常生活注意事项之外，那么通常呢我还教会他们拍打2个穴位。那么第一个就是肺腧穴，它们位于背部第3胸椎棘突下中线旁开1.5寸的地方，那么就有选肺平转呀清热解表的作用。那么平时拍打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用一只手托着另一只手的手肘，尽量的往后来拍打。那么拍完左侧之后，拍右侧，左右呢各交替拍打200次，或者呢让家人呢把2手搓热以后呢，放在这个位置上下的轻柔按摩5分钟。当然有条件的话呢，也可以用上艾灸。那么第二个呢，就是拍肺经了。手太阴肺经呢起于中焦，在我们腋窝前出来，沿着手臂的内侧、圆的外侧，从腋前一直走到拇指间。手太阴肺经呢，常用于治疗肺系的各类疾病。我们平时可以用空心掌，沿着手臂从上往下慢慢的拍打，拍打到肘窝的时候呢，有一个尺子穴，可以用力的多拍打几次，然后慢慢的往前来，到手腕的地方也要用力的多拍几下，然后一直拍到我们手指尖的位置，左右交替拍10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您学会了吗？